莲确诊个案当中，一位万华大舅子家族群聚案，70多岁有慢性病史的男性牌友案7012，上个月27日确诊后对抗病毒将近一个月，还是不幸在日前离世。因为猝死消息频传，很多人都不想打疫苗了。花莲卫生局长表示，不要因为负面消息降低接种意愿，因为感染病毒死亡的人数绝对比打疫苗造成的不幸来得多。我们有一个确诊个案，那离世了哈。那在跟着，在他是从5月27号确诊之后，那一直跟这个病毒对抗，那经过了这么多天的努力，那还是离开了这个世界。那我想我们为这个死者以及家属悼念，那希望他们的家属能够节哀哈。那不过我想这个我们还是会努力针对于这个其他的个案那去做治疗哈。那到目前为止那只有2位在接受插管的治疗，那我们会希望他们能够生命能够继续延续下去。那所以呢，很显然的，这样的一个病毒它其实对我们人类是有很大的伤害，所以呢，在这个时刻还是真的鼓励我们所有的乡亲能够来走出来试打疫苗，千万不要因为最近很多对疫苗负面的一个讯息而让你打疫苗的意愿降低。因为其实到目前为止所有猝死的个案，那打疫苗之后猝死的个案，它是否跟疫苗有直接的相关性，其实目前都在调查中那其实倒很难去论断它是一定有明确的相关性。不过整体来讲因为感染新冠病毒造成死亡的绝对比因为打疫苗之后造成的不幸要高出的比例太多太多了所以为了让自己能够健康，还是鼓励大家出来打疫苗。虽然花莲没有长辈接种后猝死，但受到其他县市接种后猝死消息影响，接种率从第一梯次的40%掉到15%，因此花莲县府在将年龄层调降，让75岁以上非原民、65岁以上原民长者于24、25日接种，23日开始也接受完成第一剂要注射第二剂疫苗的民众预约。即日起，于花莲县各家医院也开始受理孕妇疫苗接种预约，待医师评估后进行施打。县府鼓励所有乡亲，不要因为近来负面讯息而降低施打意愿，因为染疫死亡者绝对比疫苗猝死者高出太多。请符合资格乡亲踊跃向居住地各乡镇市卫生所电话或网络预约。记者蒋邦彦，华林市报道。